今天给大家分享一个狗狗有了心脏问题，你们找中兽医去配的1个月1000的方法。狗狗的心脏问题在宠物中兽医上叫做狗狗心肺郁集症，主要以狗狗运动不耐受、平时气喘、舌头发紫、咔咔的咳，特别是晚上和早上比较严重，甚至有的喘起来的时候喉部还能发出声音，严重起来还会突然的昏倒过去。像小型犬博美、泰迪、比熊、法斗居多，这种大部分都是有先天性就伴随着心脏问题。心脏问题虽然不能完全治愈，但是控制好了基本没什么太大的影响，对寿命的影响也是非常有限。所以中兽医在狗狗心脏问题上就有了更多选择，好处是可以长期吃，副作用小，调理起来效果也是非常好。今天我就把这个方案免费的告诉你们，像时间充足的家长，你就不要再去找宠物中兽医去配了，1个月要1000多，也不知道那些中草为啥这么值钱。其中以党参为主，我们取党参6克、丹参3克、黄芪6克、茯苓5克、桂枝2克、甘草1克，一定记得要冷水浸泡30分钟，然后再小火煎熬30分钟，每日1次，每次灌服10毫升，因为味苦一定要记得去灌服。像中兽医在狗狗心脏问题上讲究的是益气温阳、活血利水。如果狗狗还伴随着咔咔的咳的，像橱窗里1号链接独益清一定要用上，都是中草熬制而成。像家长们时间不充足的，狗狗不好喂中药液的，我也把上述中兽医针对狗狗心脏问题的方案做成了橱窗里的党参护心片，我还专门添加了助心成分，不仅增加了辅酶 Q10，还大大提升了狗狗的适口性，毛孩子都是抢着吃的。只要坚持喂下去，狗狗的心脏问题都能看得见的缓解。如果你家狗狗也有心脏问题，随时可以联系我，根据你家狗狗的表现给出针对性的建议和指导。